来，许先生看一下哈。啊，送电给他，等插过，等他啊。OK 啊，来，摇给你看哈，左右，左右是这一颗在动，啊，前后是这一颗在动，旋转就是这一颗了，如果不会动的头语就是坏掉了。OK， 好 ，OK， 来，然后再来测试第二个，先拔电，第一孔你不要插，第一孔是双负一的，你不需要去插它了，没有用，因为它感度也只有一个，然后要插对，如果插不对，它也不会动，3个，送电，这是你的第二颗。OK， 左右，在这里，其余的它不能动啊，来旋转，在这里，前后是这个，OK，都帮你测试了，好，谢谢你，许先生。